我要新年荔枝。哇，这不是为了装备吗，大哥？那我也换一个。没准备。刚我们两个都换了，为啥你们不换？这样穿过。哇，这个贼社会啊，兄弟。好干吧？他们看到我们这种黑社会装扮，他们不会怕我们吗？他们不怕身材你没有被我这种装扮杀过吗？我杀你好多次了。你杀我好多次了？你什么时候杀我的呀？我咋不知道？在梦里。我看你一下，好流畅，兄弟。你杀过我吗？我杀完你还在你旁边跳舞，你都可以在雨中。你咋知道那个人是我？就是你，因为他特别菜嘛。你这么强吗？哇，能杀你的人能不强吗？你啥时候杀过我的呀？单挑。单挑来啊！来啊，你上来，上来，上来！哎呀，来啊，父子局啊！来啊，来啊！哎呀。这么残忍吗？还玩父子局？哥，父子局吗？来来来，我跟你说，我教你一下，你这个小女孩怎么做人。等着，我来了。我们当裁判，开始了。好，开始了吗？现在开始，现在开始打。天哪，有！哎，切门怎么就挂了？大哥，什么意思啊，兄弟？这是羡慕什么？大哥，你打趴下了，大哥。六个群来了，兄弟。是我的基本操作。比仙 GP 那个小姐姐还他妈的对我进行了心理上的暴击。哎，王心月，你叫王心月吗？啊？心儿叔叔，你不知道吗？为什么你叫我叔叔？哥呀。哥，表妹，哥什么表什么表妹呀、啊？哥，怎么你怎么叫表妹呢？你这怎么什么回事啊？啊？你表哥是谁啊？我就是玩游戏的时候不小心调戏了一个小哥哥，没想到那个人是我的表哥，难受。哥，你调戏了你表哥？哥，我真的感觉你有故事啊！你为啥会调戏你表哥呢？我没有，我别瞎说，不是我，我不承认，打死不承认。什么呀？这是什么呀？我这天哪！小叔叔，干嘛？小叔叔，那个。周公瑾王小哥哥，现实里是不是很帅啊？怎么说？你是不是对他有想法？我只是觉得他可爱嘛。对呀，哎呀，他何止可爱，他可爱出水啊！他自己都自称为自己为锦将啊！我只想喝可乐。不准喝可乐！你给我点啊！我就要可乐！不准喝！你再不喝可乐，我就哭鼻子了。你哭，我也哭，我的。我们一起哭吧。走了，快走了，跑圈了。我就想喝个可乐，快点给我一个吧。哥，你们不等我，再想我，再想我，我一个孩子，我还是个孩子。我一直觉得我是比心里面最优秀的小可爱，没想到遇到了你们，我发现你们竟然差一点救我可爱了。